李文章，多谢你，多谢你给我一个家，给我一个可以好好疗伤的避风港。这是你头一次送我花，回去了后，我要给它做成干燥花，放在打顶，放在菜里面做书签，还有放在皮包里面。你笑啥？想不到你这女魔头，不要做干燥花，都要做压花。拜托哎。虽然对你来讲我是女魔头，不过我是足多才多艺的，只不过我平常时哦是足低调。我惊哦，大家若是知影我优点足多哦，我时间我追求侪，收获侪，哦，我的烦恼是。哎，刘嘉纯，你底拢是安尼，自我感觉良好吗？这不是自我感觉良好，这是表示我幽默感十足。我讲哦，我就爱讲笑话哦。以前我妈跟我阿妈心情不好，在烦恼的时阵，就爱哭哇，讲笑话给因听。哎，那时阵哦，因就笑个哎，目睭马上都流来了。你讲啊，所以我烦恼都无。啊，你妈跟你阿妈是拢在烦恼什么代志啊？烦恼阮姓因奶的代志，烦恼出来的代志，烦恼阮爸爸的代志。瑞迪哦，因就是足够操烦的啦。继续准备要考我彩衣娱亲，那趟员工阿金，也算讲天帮来，有我好恁考。原来你在里面是玩意呢？无办法啊，上个月我是出来打字，而且阮家嘛无爸爸滴。小春，我后去接爸爸接你。以后就要让你一个人真忝啊！今仔就好加载，拄食是面包，不是食血。其实我一直无想要面对小宝宝在海底的代志，我一直骗我家己，总有一天你会倒转来。就是我无想要面对，其实已经往生的事实。所以你伫梦中看到我外头就走，才会这么惊吓。是啊，因为我惊你甲小爸同款，佮帮我一个。袂阁予你乌帮定来一摆。之前阁有一摆，我梦到小爸，徛伫我面床头，面笑笑，一直讲我再见。然后我叫伊，伊煞拢唔睬我，回头做伊走。后来我清醒了，我就惊。看到你困在碰椅顶悬，这个时阵，我常想知影，想怎小爸要来我的梦中，跟我讲再见。李文章，多谢你，多谢你给我一个家，给我一个会当好好疗伤的避风港，多谢你。努力在我身躯边，对我真好。我相信小爸是最放心我今仔的状况，所以才来跟我告别。